好，那我们这里来测试一下我们这个在 Darknet 特别是 UEFI 的执行的一个状况。那我们目前这部电脑呢，它的 Darknet 的 CUDA 是有装成功的哦，所以我们在这里你可以看到我们的画面呢，其实是蛮顺畅的哦。那我们把我们的Webcam 我们稍微做一些转动，好。看一下是不是对其他物件的一个辨识，它的辨识能力当然是要在这里的话来讲要比Euro 3要更好一些，速度也更快，像我们这里的滑鼠啦，keyboard 都有辨识出来，甚至我们的背包有辨识出来，绿色的话这就是书，这边应该是荧幕，荧幕也辨识出来。Monitor TV Monitor 这是荧幕的部分。所以我们这边先把它停掉。好，那停掉之后呢，我们程式当然也可以去针对一般的已经预录好的一些影片呢，我们也可以做一个播放。像这边的话，我们在这边跟Euro 第3版的 Tiny 的版本，当然所使用的 weights 跟 config 档当然是不一样的。那因为我们这台电脑它的 Darknet 的CUDA 版本呢是有装起来的，所以我们就这边可以直接用 CUDA 没有问题的。这边应该少一个 K 拼写的错误。好，那原则上我们是有分4个颜色，那颜色主要是跟你所侦测到的一个物件的号码我们去做模式的一个动作去选取。这里的 size 我们当然可以把它再改小一点其实608如果改成416的话，它其他的运算速度会更快。好，那这边的话，我们是针对一个大概是蛮久以前一个所录制一个家庭的一个影片呢，我们再测试一下。这边的话，我们就使用影片的部分。因为这个影片呢，它是比较早期的早期的影片解析度没有那么高，的一个状态下，我们知道它是一个4:3的。好，我们所以在这下面的部分呢，我们把它做个 resize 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们的 IN。转换IN， 那它的 size 呢？它的宽度我们就把它改成大一点640、480，稍微大一点然后再去做影格的一个辨识。那这边的话，我们让它快一点的话，因为它的 size 本身就不是很大嘛，所以我们这边把它改成416就可以了。好，其他应该是跟之前在Euro 3的写法没有什么很大的差异只不过我们这边是稍微有加了非同步化的一个处理。好，那我们再让它编译执行一遍。好，这个影片看一个小孩子玩遥控车，这小孩现在已经蛮大了，大家都可以把它辨识成为人。遥控车因为它很小所以只有在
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把它辨识出来。目前还是画面是聚焦着小朋友啊，现在有把它辨识成为车了啊，就瞬间的时间是有啊，甚至还有当中还有 baseball 的也跑出来啊。这已经有相当的岁月了啊，这个影片啊，刚刚车子也有辨识出来啊，这车子太远了，遥控车太远了，所以辨识不到啊。好，那目前就先这样。那我们再重新执行一遍啊。那因为刚刚有一个 bug 啊，主要那 bug 当然就是我们的 resize 位置摆错了，应该是要摆在它判断它的资料是不是空之后啊，所以那个错误是应该是出在影片最后的地方。好，那这样的话，我们的 bug 就解除了啊，所以这个就是位置没有摆好。当然，这个就是原则上就是我们在最后一个影格啊，它应该是刚刚错位置发生在最后的地方。好，那这个当然也可以考虑啊其他的影片啊。如果说我们要考虑其他的影片，我们看看。这个资料夹里面还有其他什么资源档？我们看资源档加入现有的项目。我们还有个上次那狗的，狗的情况应该在这边的话，应该。我们 Euro4 跑的话，情况应该会更好一点，所以我们这边只需要在 Video Capture 这边的参数把它改掉就可以。上次辨识用 Euro3 情况并没有太好，那我们看一下。好，那因为我们做适当的颜色的区隔，所以在这边很清楚。即使黑狗、白狗，因为大部分情况都是辨识为狗啊，当然也会有误判的时候，但误判的时机明显要少许多啊。其他颜色的话，那就可能就辨识成为其他的动物，像是猫啦，有几个角度它会误判，但多半情况其实大概都是判断都是正确。其实我们黑狗躲在笼子里面也可以被辨识出来，好，所以这情况应该都不错，好，所以 Euro4 呢，确实是一个不错的一个辨识的一个 model。